当我唱起这首歌的时候，我都会想起了你，还记得这首歌是你最喜欢听的，但又是最舍不得让我唱的。每次我唱起这首歌的时候，你总会告诉我你别唱了好吗，你再唱我就真的生气了。其实我知道这都是为了我好，怕我又像上次一样为了唱这首歌给你听把我自己的嗓子都唱破了，送进了医院打了3天的点滴，直到现在还留下了后遗症。叽啦啦嘞，叽啦叽啦啦，叽啦啦嘞，叽啦三 K， 叽啦啦嘞啦嘞，叽啦啦啦嘞叽啦啦嘞，叽啦啦嘞啦嘞，叽啦啦叽啦啦嘞叽啦三 K， 叽啦啦嘞啦嘞，叽啦啦叽啦三 K 三 A。 你不是答应过我了吗？你不会离开我嘞，而如今你已经离开了我，去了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，你自己突然就这么离开了，你留下我一个人，你叫我咋弄？没有了你，你叫我咋过嘞？是你让我相信，相信爱情，相信承诺，相信誓言。叽啦啦嘞，我忘词了。叽啦啦嘞啦嘞，叽啦叽啦啦嘞 ，OK， 叽啦啦嘞啦嘞，叽啦啦，叽啦啦。